来，我来告诉你听，龙虾，好多人说买回去的龙虾，我不知道要煮多久，煮20分钟。我待会儿再放它，先放这个。哎，还有一个不正经的海参，哦，这海参得待会儿就给它杀了。哎呦，我靠！可以红烧，你知道吧？可以红烧。你要是说龙虾你要煮的话也可以，但是一定要清水或者说蒸都行。20分钟，你知道吧？龙虾，它精煮，它耐煮。哎，看到这儿了，我也告诉你听了，给我个双击，再双击。海参肚子给它破开。啊靠！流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海参一定要给它。哦好，哇！把它肚子一定要给它摘干净了，去掉。哎，这样子的海参才是正经的，对不对？宰杀成功，煮上它。小红心给我一个喂！这靠！哇，扇贝肉，这种扇贝肉产量太低了，又是洋海七。哎呀，把它放在这儿，放点粉丝，放点蒜蓉，然后再把它放在烧烤店，多少钱？你说多少钱？是吧？你看他把它弄出丝儿，它这个新鲜的话都是出丝儿的，看到没有？都是丝状，都是一条一条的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，是好。不正经的海参它来了。呸，把屁股给它去掉。这就是很不正经的海参。吃它的人是正经的。这种有直接给你做好计时的，不用这样做。像那种计时的话呢，可以煮个小粥啊，就会很好，你知道吧？海参这种东西就是提高自身的免疫力，高蛋白，人体所需，不能缺少，对不对？高蛋白是干嘛的？哎呀，小爆头，我让你歪，我让你歪，我让你，还得耷拉个脑袋，我让你，不能让你看，太黑了，这沫太多了，我会怕你看着不舒服。但是我们吃的很爽，就跟榴莲一样，你让那个小狗小猫去闻那个榴莲，它会给它埋起来，但是你吃榴莲你会觉得很香，有人会觉得很不好吃，就是同样道理，你知道吧？不过我喜欢吃榴莲。小龙虾，哎呀，断臂了，这家伙你咋还掉了呢？我先把你给整了。啊靠！现在正是时节，正好吃的时候，正肥的时候。过了这个季节就没有了，看到吧，它的肉
哇塞，老牛了！哇，漂不漂亮？很猛啊！嗯。